不要再跟我要音效啦！各位小伙伴，又见面了啊！我是邦克主任。这影片呢是为了常常会遇到的一个困扰，就是我常常会碰到来跟我要音效这件事情。虽然我在先前有稍微解释过，要怎么样去找音效，不过那一次呢只是口头上的叙述。那这次呢，我想要透过这个影片来介绍一下，第一个就是怎么样去搜寻到一些免费的素材网站。第二个呢，就是要借这个机会来介绍一个国外的我觉得不错的网站。那当然啦，这个网站里面的东西是要付费的，那你就酌情在使用。那也希望在这部影片之后呢，不要再有观众来跟我要音效了，好吧？因为实在是有点困扰啊。好，那我们直接来吧。OK，Google 就是我们最亲密的好朋友。其实我在之前的影片也有分享过，我找到音效的这些方式嘛，很简单，就是几个关键字。第一个呢，打个音效下载、音效素材，这些其实都可以。那或者是呢，效果音，无料的意思就是免费的意思，日文啊。或者你可以打英文去搜寻 sound effect。那如果说你想要找免费的，那就是多打一个 free。大概就是这些关键字，我自己比较常用的几个网站呢，也是都从这些关键字找来的啊，比如说这个日文的效果音啊，然后或者是打中文的音效网。不过这次最主要趁这个机会来介绍一个很不错的音乐跟音效的网站，然后它是一个国外的网站。那这个网站呢，就叫做 Premium Beat， 它其实就是跟 Premiere 有点谐音的那种感觉啦。这个网站呢是国外的 YouTuber 蛮推荐的一个网站，你可以来这里看看。这个网站呢，你只要点进去之后，都可以先试听。这里点这个就可以试听。但是如果说你要使用我的最爱啊跟播放清单的功能的话呢，可能就是要先登录。那你按这里就可以注册填 email， 然后呢密码。如果你想要收到它的电子报的话呢，就打勾啊；如果不想的话，就不要勾。决定以后就有点这个，不给注册，肯定是这个密码呢，他觉得不够好，英文数字都要有，不能只有英文。好，换一个就可以了。OK， 那这样我的账号就在里面了。那它有一些选择，也有音乐的部分，然后也有音效的部分。那这边呢，点进去就会是他们的部落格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啦，有兴趣的话啦。那它里面不管是音效或者是音乐呢，都是比较有质感的。那相对的都是付费的，但我觉得还蛮不错的。有需要的话，我应该也会考虑购买一些东西。好，那音乐部分呢，很多。有没有？然后有好几页这样子。那你点旁边这里呢，就可以先试听。那你点这个位置呢，它就会进入一个我的最爱这样子，然后就会打勾。打勾的东西呢，它就会出现在这个 favorite 里面有没有？刚刚打勾的项目就会出现在这里。那你在看这个选单的时候呢，它有这边就是筛选条件啦，就是说最受欢迎的就是最近一天内、一个礼拜内、一个月内、最近1年之内这些筛选的项目。然后呢，这里是筛选的条件啦就这个英文你可以自己查一下。好，那它这里有一个特别选项，就是还可以加到播放清单里面，就是你在买之前你可能要先试听嘛，就是让你加入有一个播放清单这样子。那如果你把它加入播放清单的话呢，首先呢，你必须要先命名一个清单，看看中文的可不可以试试看。OK， 那我们把它加入看看，打出来会变成问号所以我们可能换一下吧，简单命名一个 A， 好，就是创造一个播放清单，好，这样就成功了。好，我们点进去看看。好，点这个眼睛，你就可以进去看跟编辑你的播放清单，客制化的感觉啦那进来之后，就是你都选好的有哪些音乐，就都会在这里面。然后音效部分也是一样点进来音效之后呢，它这里其实就有图示，有没有？那这个图示可能就是代表它是哪一方面的音效比如说这个就是枪的跟爆炸的，我们点进来看看。那你可以听听看，非常短暂。那这个都是要付费的啦音效都会比较便宜，3块钱美金，3块钱的话就是差不多100块台币啦。从旁边这边也有一些分类，那如果说看不懂分类的话，还是要请 Google 出来翻译一下啦。那这一样可以加到最爱，那你也可以设定一个属于自己的清单，
这样如果说你要购买的时候呢，就会比较方便。好，那简单的介绍到这边。网站的话呢，你可能自己逛会比较有感觉啦。然后最后我要讲的就是，你在网络上一定可以找到很多的资源，也一定找到免费的。那这些免费的呢，肯定也比较是没有质感的。那你也一定都找得到付费的。这就像买便当跟你去吃高级餐厅，有所区别是一样的道理。那你不买便当也是可以啊，你也可以去打猎嘛，或者自己养鸡嘛。你花钱就是买一个方便，或者是买一个质感，是一样的道理啊。那如果你不想花钱的话呢，就是自己花时间去搜寻一些免费的。那免费的里面有没有好用的呢？也是会有，只是你要细心的去找。我相信呢，也不会有人愿意把自己花钱买来的音效送给你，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呢，你一定要去理解，然后自己去下一些功夫。好，那这个影片呢，就简短的介绍一下这个网站，还有我自己收集音效的一些方式。那如果有帮助，你也喜欢的话呢，可以按个赞，或者是把它分享出去。好的，影片结束啦。如果你觉得有帮助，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可以按个赞，然后分享出去。主任订阅资讯会放在旁边，屏幕的左右两侧有我推荐给你看下一个影片。感谢你的收看，下影片见啦，拜拜。